Hello， 大家好，这是 GBD 温室室测试霍格沃兹之仪。你们现在看到的这个是没有开光锥反射的状态，可以看到这个时候的地板就像一个月没拖过一样，一点光泽都没有。接下来我们来打开光锥反射这个游戏，因为有地加密，并且光锥本身对 CPU 要求也很高，所以一旦开了光锥，就得把 CPU 绿屏给打开，不然很多场景和谐占用率就上不去了。可以看到打开光锥反射之后，这个地板一下子就变得油光发亮了，很像现实世界中那些刚拖过的大商场的地板的样子，这样的画面才是次世代的呀。前面是演示掌机开光锥之后能跑多少帧，详细的画面设置你们可以点击下方的进度条跳转。在开光锥的情况下 1080p 分辨率 FS22 要开性能档，开平衡以上的话，到一些压力大的场景，比如霍格门的村庄，就会不够30帧了。上调绿度开1，在1080下开1的话，涂抹感也不是很强。视野开正15，视野的宽广程度对于6800来说帧数影响不大，开正15刚好，开更高就会有超广角鱼眼的那种眩晕感了。下面这几项都与 Steam Deck 是一样的设置。有小伙伴提出使用荧光闪烁这个魔法的话，效果品质开高，帧数就会大幅下降，所以这里选择开中。如果你对画质要求很高，帧数要求不怎么高的话，也可以选择开高，因为开高的话光影效果提升非常明显，你看开中这个影子太假了。材料品质，这个不会影响贴图的清晰度，只会影响部分物品的贴图类型，比如像霍格门德村庄里的这个墙壁和地板，如果开低的话，地板是干净的地板，如果开极致的话，地板上就会有青苔，而且帧数才影响一帧，显存占用也相同，都是 9.9GB， 所以开极致。下面这些选项设置与 Steam Deck 一样，这里就不细说了。再说说光锥，光锥就开个光锥反射就行了，光锥反射对画面观感影响很大，视频开头的对比你们也看到了，光锥阴影和光锥环境光遮蔽关闭这两种光锥对帧数的影响太大了。光锥品质开高比开低反射的清晰度会提升很多，帧数影响较小，不要开极致，开极致的话帧数会下降非常多。开光锥就是针对那种对续航要求不高，喜欢插电玩的那种用户，这是28瓦的运行效果，想要看低功耗的可以点击下方的进度条跳转到后面没有开光锥的画面设置章节。
morning, Professor Garlic. How wonderful it is to see you again, Lenora dear. Oh, here. You'll need these for today's class. A little treat for your auntie. Class, please welcome the newest rose in our garden. We do look forward to growing together. How thrilling it is to have everyone back together again. This year will be filled with enchantment and excitement, but the most important thing cultivated in herbology is knowledge. The prudent herbologist is no more afraid of the venomous tentacular than the bouncing bowl. Then, today we will be acquainting ourselves with the mellifluous tuber known as the mandrake root. Accio. Let's see if we can't make our fibrous friends a bit more comfortable, shall we? First, let's protect our ears. Now, everyone, grip their mandrake by the tendrils and give it a firm tug.在不开光锥的情况下 FSR2 就可以开平衡模式，其他的设置选项都是一样的。不开光锥就把帧数锁40帧，然后功耗用体感助手自适应调节，这三种光锥全部关闭。刚切换到游戏画面的时候，自适应功耗会有一个和谐频率的上调过程，等调好了之后，可以看到这个时候功耗才14瓦左右，就能跑 1080p 40帧啦。这个是正版的运行效果，如果你玩的是女皇版，可能在40帧的情况下功耗会更低。
Hogsmeade, here I come. Thank you.